压力。哎，我来，我来，我来，这个是菜籽油，居然有人说这个是地沟油，带上我的小鲍鱼走回家。她漂亮。先来给蓝鲍鱼洗个澡澡，这个黑色的外衣一刷就掉了。天哪，这屁股上面都有一颗这种小珍珠耶！吃完我要把这个壳收藏起来。放松，我今天简简单单做一个麻辣鲍鱼和盐焗鲍鱼，切点当片，开点大蒜。啊好吃，那个小朋友吃完了要把壳带回去，吃完了光盘行动干光光。